张衡传，南北朝范晔。张衡字平子，南阳西鄂人也。衡少善主文，游于三府，因入京师，观太学，遂通五经，贯六艺。虽才高于世，而无骄上之情，常从容淡静，不好交接俗人。永元中举孝廉不行，廉辟公府不就，时天下承平日久，自王侯以下，莫不逾尺。衡乃拟班固两都作二京赋，因以讽谏，京司复会10年乃成。大将军邓至其才，累诏不应。衡善机巧，尤致思于天文阴阳历算。安帝雅闻衡善数学，公车特征拜郎中，再迁为太史令。遂乃言和阴阳，妙尽玄机之政，作浑天仪，著灵宪，算网论，言甚详明。顺帝初再转，复为太史令。衡不慕当世，所居之官者积年不喜，自去使职5载复还。杨嘉元年，复造后封地动仪，以经筒铸成，圆径8尺，合盖隆起，形似9尊，是以篆文山龟鸟兽之形。中有都柱，旁行8道，施冠发基，外有8龙，手衔铜丸，下有蟾蜍，张口成之，其牙机巧致，皆隐在尊中，覆盖周密无际。如有地动，尊则振聋，激发土丸，而蟾蜍衔之，振声激扬，四者因此觉之。虽翼龙发机，而七手不动，寻其方面，乃知振之所在。验之以是，和气若神，自书典所记，谓之有也。常翼龙激发而地不觉动，京师学者咸怪其无争。后数日亦至，果地震陇西，于是皆服其妙。自此以后，乃令史官记地动所从方起。时政事渐损，权宜于下，衡因上书陈氏。后迁侍中，帝隐在帷幄，讽议左右，常问天下所及物者，宦官据其回己，皆共慕之。衡乃诡对而出，焉数恐终为其患，遂共谗之。衡常思屠身之事，以为吉凶已伏，忧危难明，乃作思玄赋，以宣记情志。永和初为河间相，时国王骄奢，不遵典宪，又多豪右，共为不轨。衡下车，治威严，整法度，因之奸党名姓，一时收擒，上下肃然，称为正理。世事3年，尚书起骸骨，征拜尚书，年62，永和4年卒。